最近很容易咳嗽、咳痰，总感觉嗓子里有痰却咳不出来，咽不下去，口干不适，还发痒，就像有东西一直卡在喉咙里，别提有多难受。今天就用枇杷叶给大家分享一款食疗方，喝一杯止咳化痰，嗓子也润滑。采摘回来的枇杷叶要老一点的，然后用钢丝球把它刷干净，刷干净之后再用剪刀把它剪碎，接着再准备15克左右的干百合，百合放入水里清洗干净，百合可以润肺定喘、止咳化痰。百合清洗干净，控水捞出，放入碗里备用。接下来准备一个苹果，清洗苹果的时候再加入一点食用盐，食用盐有很好的摩擦性，可以清除苹果里面残留的灰尘垃圾。洗干净的苹果对半切开，把苹果芯去掉，然后切成片。接着把所有食材全部放入砂锅中，加入适量清水，大火煮开，小火煮20分钟。时间到了之后，打开盖子，再加入适量的红糖，然后等红糖煮至融化，我们就可以直接饮用。我们只需要喝这个水就可以。喜欢的朋友不妨收藏起来试一下。我是新妈，如果喜欢我的视频就关注我吧。感谢您观看，我们下个视频见。